大家好，今天我来教大家做一个15分钟的营养早餐。马铃薯饼加上炒鸡蛋，非常的简单，不会耽误你很多时间，一起来看看吧。我今天用了一个马铃薯，半个洋葱，两个鸡蛋。马铃薯洗干净以后削皮，然后我们来把它削成丝。我在碗里准备了一些清水，因为马铃薯很容易氧化变成咖啡色，就不漂亮了，那清水可以让它保持不变色。我用比较粗的那一面来削丝。削完以后可以把水沥干。然后把洋葱削成丝，我用比较细腻的那一面，因为这样就不会吃到大块大块的洋葱。放了两茶匙的盐，两汤匙的玉米粉，搅拌均匀以后就可以准备煎了。这个时候可以开中火，在等锅烧热的时候我们来打鸡蛋。鸡蛋稍微的打发一下，你可以放盐或者不放，依个人的喜好而定，或者吃的时候再放也可以。锅里下一点油，然后我们先来煎马铃薯。把它轻轻的推成一个圆形，两面煎至金黄色，我每面大概用了4-5分钟。煎完以后，锅不用洗，还是很干净的，放一点点油，就可以把鸡蛋倒进去。那因为这个时候锅还是很热，所以你要很快的用刮刀把鸡蛋推一下，鸡蛋很快就可以熟的了。如果你喜欢不是吃太熟的，就可以稍微翻炒一下就可以关火了。那我是喜欢比较吃熟的鸡蛋，所以我用大概1分钟的时间把它翻一翻。希望你们喜欢这个15分钟的营养早餐，如果再加上一杯 latte 就 perfect 了。如果你们喜欢，请点赞订阅我的频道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